兄弟们，我这把被骂了，因为我竟然坑了表妹，她差点没把我骂死。事情是这样的啊，开局我找了个机子，刚好表妹也找到这个机子，刚好监管也找到这个机子，那我走，然后看到一只蝴蝶飞到我面前，我以为监管要来抓我了，然后我又看到红光，但是我没看到表妹，接着我一板子改下去。哎呦我的妈！完了呀，当时我就被表妹骂得狗血淋头，站在原地怀疑人生。下一秒，我做了一个决定，这把就算输，我也要把表妹保下来，将功赎罪。于是我掏出磁铁，往红蝶身上扔了过去。这红蝶还敢投铁怪人，我站在墙边用力拉。妈了吧你！好，接下来了，本来还想帮他挡刀来着，但是我想了想，这刀不能挡呀，我待会还得满血救他呢，所以我就眼睁睁看着他再次被击倒，上挂。然后我又一次被表妹鄙视了，但是我没有反驳，因为接下来我会用实际行动让他重新燃起对我的崇拜之情。好，差不多了，我来了。按理说这波肯定是一换一的啊，但是这个红蝶好像喝醉了，竟然打了一波空气，难道是想让我窒息而死？你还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我现在真感觉有点喘不过气来了。开玩笑的啊，磁铁又好了，快闪开，让我来。怎么说，这波很关键吧？我突然想起了上个视频有人说，芒果你的勘探怎么只会弹不会吸啊？说的我都不知道怎么反驳了，是不是看完这期视频又得说，怎么只会吸不会弹开啊？本来救完这波我都准备走了，走到一半又听到表妹喊救命，刚好我的磁铁又好了，好吧，再回去救一波吧，谁叫我开局把他坑了呢。结果回去一看，那还有什么表妹啊，就剩一个红蝶在那瞎转。你说我这回来不是自投罗网吗？好家伙，我也被表妹坑了，但是不慌啊，看我的。啊嘿，有人我丢，这都没砸中。好，换我上挂了。这时候秀了两台机啊，四舍五入就是我溜了两台机，可以这么理解吧？我已经看到画家赶过来救我了，不过这路程好像有点远了、啊。画家赶到的时候，我刚好过半，这就是命啊，只能强行过半秒救了。接下来这波就很气人了啊！我想用祖传的飞轮秀他一波，没想到这红蝶好像看出了我的意图，突然一个闪现把我秒了。行，你牛逼，好吧，我壮烈牺牲了。然后画家也被捉了，但是机子就只剩一台了，而且好像已经压好机了，这么快的吗？然后调指示去救人，留下表妹压机。红蝶也很聪明啊，直接去抓压机的表妹。然后咱也不知道屋里发生了什么，调指示救完人再回去的时候，红蝶正在打空气，表妹直接开机。哇，这波差点把调指示吓死了。最后红蝶又找到画家，但是已经晚了啊，两边门都开了，也就是说这把已经赢了。然后调酒师还向红蝶鞠躬，什么意思啊？这红蝶又不是佛系，我劈了很久的好吧？幸好赢了啊，不然要被表妹打死了。